大家好，今天呀，轮我值班啊，回北京照顾我妈我爸。刚才收拾冰箱，在厨房呢烧了点热水，看我身上这汗，4波的汗流子，看看这汗珠子啊，顺着这脸往下流。我刚才看了看这个天气预报啊，今儿最高气温30度，真的是太热了。我妈也是啊，看我妈。刚才还穿了一件那个针织的外衫呢，这也给脱了，告诉热，我说热您就脱吧。一会儿啊，我回头我把您那个这个夏天穿的衣服，回头我给您找出来，给您找出来。您知道什么呀？您行了，我给您找出来吧。这是我爸刚才蒸的米饭啊，这老头想吃饭了，我这说呀，我给带的豆腐脑、油饼，然后冰箱里边还有豆包、馒头。就别吃，别蒸饭了，老吃剩的哪行啊？我爸不听，这老头儿主意大着呢，不听，就又蒸了多半锅饭。太热了，我这刚才说呢，这有汗出的。我这来了一会儿了，外边是不是特热？开着窗户呢，30度。我刚才看了看天气预报，最高气温30度。我刚看完天气预报。你这又去上哪儿了？去社区开点药。哦，又去社区了。等了1多小时。嘿。我说你这个鸡腿都你给炖的，这一大锅是不是是你给炖的吧？爸买的吧？你看看，就那买的，爸人都不留点。我说这鸡腿不爱吃，面啊，鸡的您自己留。真是的，这老头一弄好多。9点多钟给我打电话，让我下来给炖。我说您等吃吗？你要不等吃，我拿上就给您炖去。这老头我去了趟，他也不吃。我刚才我说给这冰箱收拾收拾，你看这冰箱里边。这点心，好家伙，这点心那点心，这么老多的点心都没地儿放了。这豆包、馒头，哪都是满的，这菜也是满的。看这门上，这刚收拾一半。你收拾来的吧？我说我给收拾收拾，你看这里边也是，这买的熟食。哎呦，我的爸爸他也不听，全是满的。这里边，你看，我爸呀特别爱买，你看这全是满的。你看，全是。其实他这冰箱里边，主食啊什么的全都有，好多呢。包括这冰柜里边全满了。看看这冰箱，这冰柜里边，这我爸冰柜里边，这全满的啊。这个1年4季啊，全是满的。我爸就特别爱买。得了，我们这想着呀，老头也没有别的什么，爱买就买吧，是吧？这就当是一个乐趣了。反正过期就偷摸给扔呗，不听。我爸这可有主意了，老头不听，嘿，哎，没办法。刚才我大姐这还说呢，我大姐比我大10岁，今年64了也，岁数大了也是啊，这不舒服那儿不舒服的。别说我姐了，我大姐了，我也是，我这些日子也是，睡眠也不好，完了也是。特别的乏力，你知道吧？我大姐也是上社区啊，有时候按摩呀什么的。这刚才跟我叨唠呢。哎呀，不服老不行了，岁月不饶人了。降糖药您吃了吗？吃完了，行，那您去吧。哎，对，啊，哎，就是这个都是剩吃儿，老吃剩的。这茄子。这茄子是您炒的还是谁炒的呀？您炒的呀？也像我们一样来这里体验。嘿，是这米饭这香，这我爸蒸米饭蒸的特别好。得，我去给您拿碗去啊。这还有一盘芹菜呢，热热吧。把那袋儿拿下来。哎，热热吧。你说说这玩意儿你没法弄。你这想给炒点新鲜的吧，不行，这剩汁儿，顿都有，扔也不让扔。哎，我给你拿。哎，对，你就喝点啤的吧。哎呀，真费劲，哎。来，请您。妈，您喝吗？您喝吗？喝不了，喝半杯。那您也给我妈分这一个，让我妈给您倒一杯，剩下让我妈喝。不就完了吗？是不是？倒一杯就比一个好。没事，让我妈喝一口就行了。
我呀，刚才拿出了一块肉啊，这都是我大姐给切成小块，然后用保鲜膜包起来的。这是从燕郊带过来的那个油豆，一会儿呢，我给它炒出来，让我妈我爸晚上吃或者明天吃。我这油豆下锅了，看看，碧绿碧绿的，特别好烂活。哎呦，这2桶水，1桶10斤，2桶水提了上楼，好家伙，累得我够呛。这外边这天是真热。哎呀，这屋里边收拾完了，一会儿准备给我妈剪剪头发。我妈也说热，其实这天是热，给您稍微去薄，就剪下边去薄吧，太热。该把秋裤该脱了，这天不至于穿秋裤了，30度了啊！剪完头发洗洗，给我老妈呀剪完头了。这老太太吃零嘴呢，好吃吗？好吃吗？还让我吃呢。哎呀，这忙活这一天啊，简直就是太充实了。现在已经是3点半了，再歇几分钟，我也打道回府了。啊，行，这大袋子里边，这是我二姐给我买的那个炭包，小绿树的炭包。我那装修了房子，她也装修，亏得我今儿拿这大袋子。走了啊，拜拜了啊！好嘞，拜拜，走啊，搁好了。哎呀，走了，充实的一天结束喽。我妈他们这边这小区啊，前一段时间把门口这几棵树啊，看看上面这树给锯的，这活干的啊！你看看这棵梧桐树，长得特别的枝繁叶茂，结果有的住户嫌那个遮阳光，然后再遇上这不会干活的，就把这挺好的一棵树锯成这样了。它应该锯分叉，那个主干它不应该锯。你看这如同给弄死了，有什么区别呀？之前这下边好多老人都在这儿乘凉，有这棵树，现在唉，这干活啊，这真得分人，这简直就是一个蛮干。你看那边那棵梧桐树也是挺好的树，还有那个银杏树也都给锯了，看都锯成什么样了。这后来这个居民跟他们一反映，后来他们才锯的是一个树杈，算是保住了后边的那几棵银杏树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儿，拜拜。